你有没有过这种经验？在无数个精疲力竭的深夜里，你明明已经躺在床上，闭上了眼睛，但大脑却像一部坏掉的放映机，反复播放着白天别人对你说过的那句话。主管一个不耐烦的眼神，你就开始反省自己是不是又做错了什么。父母或伴侣一句"我这可都是为你好"，就让你一整天充满沉重的罪恶感。别人发泄完情绪，拍拍屁股走了，留下来的你却在原地内耗到失眠。这种被别人的负面情绪强行绑架的痛苦，现代心理学称之为情绪勒索。我们翻遍了无数本心理学书籍，却依然在面对攻击时，忍不住伸手去接。但你知道吗？其实早在2500年前，佛陀就遇到过全宇宙最强烈的情绪勒索。今天，我不跟你讲深奥的大道理，我只想分享佛经里一套最强的内心防火墙机制。学会这一招，让你从此拿回内心平静的主导权。佛经里记载了这样一段故事：当时有一位外道的婆罗门，因为嫉妒佛陀受到大众的爱戴与尊敬，心中燃起了熊熊怒火。有一天，他气冲冲地跑到佛陀面前，当着所有人的面，用世界上最恶毒、最难听的话语咒骂佛陀，甚至羞辱他的家人。如果是我们遇到这种情况，可能早就理智线断裂，心跳加速，忍不住跟对方大吵起来了，对吧？因为我们的本能会逼我们去反击，去自卫。但是，佛陀是怎么做的呢？佛陀自始至终都只是安静地坐在那里，他面带微笑，眼神清澈，就像一潭深不可测、经不起半点波澜的深水。等到那个人骂累了，喘着粗气停下来的时候，佛陀没有生气，他只是平静地看着对方，温和地问了一个问题：如果你带着一份礼物去拜访朋友，但是朋友决定不接受这份礼物，那么这份礼物最后属于谁呢？那个人愣了一下，理所当然地回答：如果他不收，礼物当然还是我自己的啊。佛陀微微一笑，点了点头，一字一顿地说：没错。同样的道理，你刚才对我的那些咒骂和羞辱，我现在决定不接受。那么，这份充满痛苦与恶意的礼物，现在属于谁呢？这套内心防火墙的核心，就在于4个字：无我，不受。面对情绪勒索，我们之所以会痛苦，是因为我们的潜意识在第一时间默认了去承接。如果想在生活中启动这套防火墙，请在前2个转念步骤中保持觉察。第一步，按暂停，看清礼物的本质。当对方伤害你时，在心中按下暂停键，冷静地告诉自己，这是一份充满毒素的恶意礼物，我可以选择不收。第二步，个人吃饭个人饱，个人因果个人担。佛法讲因果，他的愤怒与焦虑是他自己的人生课题，是他内心投射出来的业。他的痛苦不是你造成的，你也没有义务去替他承担后果。接下来是关键的第3步，退回礼物，安住当下。把你的专注力从他尖锐的咆哮声中优雅地移开，重心带回到你自己的呼吸上。在心里平静地对他说：你的情绪很好，但那是你的，现在还给你。当你学会了彻底的不收，对方的所有情勒，就像是用尽全力打在一团虚无的空气上，毫无着力点，最后只能反弹回他自己身上。现在，让我们一起做一次深呼吸。吸气，吐气。当你不再试图去抓取别人的情绪时，你的内心其实是非常安全、干净的。别人怎么对你，那是他的因果。你怎么对自己，才是你的人生。愿我们都能在风暴中找到那个如如不动的自己。